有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？我要吃肉，我要吃肉。今天吃点素的吧。不让我吃啊！走，带你去。那就带他来吃个烤肉自助。我要吃肉，就要这个。上菜了，先来一点开胃。麻辣大鱿鱼。一天不吃肉就要闹，他吃的肉可要地球一圈了。看他傲娇的小表情。还行。哇塞，能不能把这一块都给我？挤上小辣酱。馋了吧？这个肉一撕开，食欲一下就上来了，每一块都要挤上酱。看他这迫不及待的样子，小宝直接上手啃了起来，真是给他馋迷糊了，连眉毛都在使劲。可能是羊排太重了，开始切上条了。这一口太香。我想来点神秘三件套必备。这孩子吃肉不来上2口蒜，就会觉得少了很多。不得不说，他牙口还挺好，再难咬下来的肉也别想从他嘴里逃脱。我要这一串。幸福。这么多吃的也够他忙活一会儿了。这吃鸡翅速度也太快了。5个鸡翅，4个。哎呦，这一大口是个大鸡翅就被你收入囊中了。再来上一口标配大蒜。以后叫你鸡翅大王好了。这吃一盆的速度比我吃一个都快了。给我这一串。哇，谢谢。哇塞，能不能把这一块带骨头的给我？别人都是按个要，你是直接按串要了。这烤肉师傅已经快赶不上他吃的速度。一大块牛排，1分钟不到，轻轻松松拿下。这一串给我吧。果然是食肉动物，只要是肉类都没看清是啥。先来一串再说。加上灵魂之蒜，再加一点料汁。你吃不？我吃了5、6块肉就已经饱了。2个人吃自助，能不能回本全靠他了。你吃东西的花样还挺多。我要一串。我已经知道他心里打的什么如意算盘了。给我剥。果不其然，谢谢。又开始了他的端盘行动，不一会儿就见底了，一盘就这样没了啊！你好，帮我换个盘子，等得太久了，我去找点别的好吃的吧。甜咸搭配，战力翻1倍，一口一个蛋挞，15秒钟解决战斗。这口给你。他最爱的羊排回场了，涂上秘制小蘸酱，费老大劲了，咬下这一口羊肉，一口皮牙子，又省了一张去新疆的机票。看他吃肉是一种享受，这充满弹性的羊肉被他一嘴咬下，再来一口紫苹果。给我2盘吧。看样子是把我的那份也吃了。吃点烤菠萝解解腻的。你也有吃腻的时候，简单尝一片嘛。它是热乎的。香肠也是一口一个，这香肠咋修的一下就进去了。呀，我要这一盘。看给他开心的，笑的合不拢嘴。谢谢。你表演个1秒脱骨。你的技能真是越来越多了啊！3秒一个小鸡翅，真是太厉害了。这鸡翅看起来圆圆糯糯的，有一种入口即化的感觉。咱笨蛋女孩也有属于自己的快乐。看看这一桌的骨头，给我1串。敢讲都不需要你提醒，小哥都会默认给你1串。五花又搭配大蒜一起进去，可别提有多香。皮牙子都已经快被他啃完了。刚才没有抢到的牛舌，这下被他给到了。跟他接个吻。我都没有吃过牛舌，有没有人知道是什么感觉？我们的营业时间要结束了，请问您还需要什么保品吗？带骨的羊排有吗？有的。他心心念念的羊排来了，看来这个是他今天最满意的。可惜时间快到了，不然高低要再炫5个。看这又吃成大花猫的样子，我看他还是一脸意犹未尽。吃饱了吗？汉堡。